我们先来看的是以哈冲突在停火破局之后呢，战火蔓延到了加萨全境，同时以色列现在也承认说新一波的营救人质行动失败，目前全加萨都陷入了激战，而在加萨北部呢几乎已经宛如了鬼城，尤其是在西法医院的附近呢，更是被发现了被插上了一面以色列国旗，这似乎带有一些些挑衅的意味。那么另外在重启战火之后呢，加萨的第二大城甘尤尼斯现在沦为了主要的攻击目标，甚至有人质不幸的死亡。即便以色列军方呢是公布了撤离的路线，但是呢也难保在疏散区域之内呢是否100%的安全。以色列军方同时也证实了说最新的人质营救行动主要因为的是士兵重伤，所以最后宣告失败。那么另外除了我们一直讨论的加萨走廊激战之外呢，以色列屯垦民则是被指控说他们在约旦河西岸犯下暴力事件，不但是持有武器，还不断的扩大屯垦区占地为王，甚至抢走了当地的民宅，有上百人受害。这让西岸的巴勒斯坦民众痛批说以色列屯垦民这样的行为是为所欲为，直呼这世界已经变了样。哈马斯武装分子现踪，以军地面部队发动攻势，一根枪管让武装分子所在位置曝光，以军小队瞄准前方墙面，子弹连发。以色列军队释出最新地面战影像，加萨中部城市西杰亚以巴基站已经被炸到宛如鬼城的加萨北部西法医院附近，惊见一面以色列国旗，以军插旗加北，挑衅意味浓。Israeli troops raised the Israeli flag in Palestine Square, that is a main intersection in Gaza City. 加萨南部甘尤尼斯同样炮声隆隆。Earlier today, the IDF said that in the previous 24 hours, they had carried out some strikes on 450 different targets. That is the biggest number all across Gaza since that fragile truce fell apart a week ago. 休战后最大规模攻击，加萨第二大城市甘尤尼斯沦为目标，当地纳塞尔医院满地伤患，医疗崩溃宛如西法翻版。以色列地面部队在加萨境内全面开战，与黎巴嫩真主党交火也未趋缓。以黎边界窜出浓浓白烟，真主党发动攻击，以色列火箭反击，黎巴嫩居民惊慌逃窜。According to Lebanon's national news agency, several students were wounded after an Israeli airstrike on a Lebanese border town. Earlier, the IDF said its fighter jets hit an operational command and control center in Lebanon belonging to Hezbollah. 休战协议显然无法缓解以巴冲突，二次停战无共识，双方攻势更加猛烈，战火延烧，势必有更多无辜平民受到牵连。TVBS 新闻会宣报道。好，以色列对南加萨进行攻击，而且是由坦克部队来打头阵，他们结合了地面部队跟哈马斯进行巷战。那么以色列指挥官表示呢，说这是从俄罗斯过去攻打乌克兰失利当中所学到的经验。另一方面呢，以色列指控在10月7号哈马斯发起的屠杀行动还集体对女性施虐跟性侵，但联合国却保持沉默。以色列对加萨南部地区进行大规模地面行动，坦克部队负责打头阵，所到之处首先进行炮轰，将民宅全夷为平地，为跟随在后的地面部队排除危险。以色列指挥官表示，这个战术是从俄罗斯攻打乌克兰失利中学习到的。We saw that where the Russians fought only with tanks alone, they were more vulnerable. This combination of combined power overcomes almost every problem on the battlefield. 坦克部队首要目标就是摧毁民宅，不给哈马斯躲藏的空间。此举也引发国际社会批评。以军回应，他们已经事先撤离民众。Yeah, that's exactly what we do. We're firing for the buildings. We destroyed, but we make sure that this building is empty from citizens. We've seen a lot of civilians die in Gaza. No, this is war.哈马斯则使用反坦克系统回击，哈马斯还公布了袭击以色列战车的画面，但以军嗤之以鼻，宣称他们的坦克车没有受到重大损害。Hamas takes us on out of commission. Zero. Zero. We have tanks that we expect to last maybe a few days to fix them and they
go back to the battlefield, but destroyed zero, zero.以哈暂时停火结束，加萨平民在以军的炮轰下死伤迅速攀升，物资极度缺乏的情况下，社会秩序也濒临崩溃。一间被炸毁的烘焙店，民众闯入抢走面粉和食用油。When you have civil order breaking down completely because people are becoming desperate, hopeless, hungry by the moment, this is of course bound to happen.加萨的人道危机，以色列难辞其咎。但另一方面，以色列也控诉联合国漠视哈马斯对以国女性的暴行。十月七日，哈马斯攻击以色列，集体对女性施虐和性侵，最后杀害他们。这些受害女性的遗体留下了无数证据。以色列的救护人员也指证莉莉。Do we believe the Hamas spokesperson who said that rape is forbidden, therefore it couldn't have possibly happened?On October 7th? Or do we believe the women whose bodies tell us how they spent the last minutes of their lives?Who are we going to believe? 联合国表示，所有的调查结果将会送交国际刑事法院进行审判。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为了让以军措手不及，现在哈马斯的武装分子还一次伪装成了平民。消息指出，是死亡的哈马斯分子身上呢，录影机拍下了哈马斯他们刻意身穿平民服装发动突击战，而且向以色列军队发射火箭，借此呢是透过这样的手法，借此后来可以控诉以色列滥杀无辜。进一步详情，时间交给左恒。好，以哈的冲突还在持续的交火当中。那么最新呢，其实哦，这个哈马斯方面呢，他们也指控说以色列是轰炸了一处民宅，也造成了平民百姓是有伤亡的。而现在呢，这个以色列方面他们就公布了一段画面哦，说哎，疑似其实在里头的平民根本就是伪装的。我们首先来看到呢这个画面哦，他们就说啊，看到虽然说民众他们是匍匐的前进，而他其实是伪装的平民，目的就是要来降低以色列他们的戒心。而现在说呢，这个哈马斯的武装成员怎么做呢？就是来换成平民的服装，手持着武器在建筑物内地面爬行。那他们当然都有配备录影机，所以现在这个画面也流出来了。那当然就是说啊，他们躲在住宅啊，或者是医院以及学校这些看起来是不能够有一些战火的地方哦，来射击以军。而哈马斯的伪装呢，也被这个网络政治评论家说，在伪装后的攻击，其实扔下武器之后，反而呢，他们马上就可以变成是平民，被以军回击战死之后呢，还可以被说他们是死亡的平民。所以再怎么样呢，这个战术看起来都是有奏效的。那么就控诉说以军啊，来滥杀无辜。而以巴冲突爆发以来，持续力挺以色列的美国，在安理会的停火协议表决当中投下了反对票，原因是担心停火可能会给哈马斯储备战力的时间，因此美方是反对立即性的停火。但国际的反美情绪也恐怕因此持续的高涨。在表决前夕呢，美国驻伊拉克的使馆经传遭到火箭攻击。伊拉克首都巴格达警报声大作，当地时间八号清晨，多国使馆所在的绿区经传遭到火箭攻击，包括美国使馆在内人员紧急避难。尽管随后证实无人伤亡，也没有建筑物受损，但反美情绪显然升温。Since mid-October, American or coalition forces across the region have been under regular attack due to Washington's support for Israel's operation in Gaza.孩童手中高举染血假尸体，包围美国驻约旦使馆抗议，反美声浪渐长，但美方态度没有因此软化。Hamas is the root cause of the situation in Gaza. This is Netanyahu's war.联合国安理会进行停火协议表决，阿拉伯国家联合提出，还亲赴华府会布林肯，没想到手握否决权的美国投下反对票。十五个成员国中，尽管有十三票赞成，也无法通过停火协议。We do not support calls for an immediate ceasefire. This would only plant the seeds for the next war.
忧心立即停火反而有利哈马斯储备战力。美方几次表态反对，不止激起全球反美情绪，也连带让国内尤其校园内反犹主义激进化，忧心校园成为反犹太温床。全美三大名校校长遭国会传唤质询。I am asking, specifically calling for the genocide of Jews.Does that constitute bullying or harassment? It is a context-dependent decision, Congresswoman. It's a context-dependent decision. That's your testimony today. 但说法含糊其辞，让议员忍不住暴气怒批。挺一挺八不止学界难选边站，在全球反伊情绪高涨下，恐怕连美国政府也陷入两难。TVBS 新闻缓宣报道。好，另外在另一头的乌俄战争，双方近期在乌东的工业重镇阿夫迪夫卡激烈的交战，俄军使用了航空炸弹跟远程的火箭炮来对乌军进行全方位的地毯式轰炸。对此，乌军当然也做出了回应，他们趁机派出了无人机对俄军后方的目标来进行侦察。一旦俄军的火箭炮开火，无人机就能立即使用红外线系统对俄军的一个火箭炮进行定位，借此跟尖打击，同时还能找出俄军火箭炮的补给基地。而两军近期呢，在阿夫迪夫卡激烈交战，主要针对的是焦化厂的外围，尤其这一座的工厂呢，已经被乌克兰改造成了巨大堡垒，内部建筑物非常多，地下通道也复杂，因此是让俄军得消耗更多的人力来进行进攻。而事实上呢，从今年的十月开始，俄军发动总攻之后，他们已经在这一个地区呢，损失了超过600辆的装甲车，但同时呢，也推进了所谓的两面包抄的作战计划，先是切断了补给的路线，让乌军陷入孤立无援，借此希望能够再下一城。然而我们讲到阿夫迪夫卡的战场上面呢，最近俄军也因为一件事情在洋洋得意，美方先前对乌克兰的最新军援，也就是布莱德利步兵的战车，疑似呢进到了战场还没多久就遭到了俄军的虏获。另外网络上也流传俄制的自杀无人机每天产量呢超过数千架，详细分析时间再交给左恒。好，俄乌的战火还在持续。那么我们看到呢，现在俄罗斯他们又自曝说，不只是无人机在进化哦，甚至呢，他们现在也在战场上是有所斩获。我们看到是俄罗斯当地的电视台就公布了一段画面哦，在这个画面当中可以看到他们缴获了这一款布莱德利步兵战车。那其实呢，他们说他们是非常完整的缴获了这辆战车，它来自是阿夫迪夫卡的激战区。这个也是美军对乌克兰的一个最新军援，而俄罗斯的军方呢声称他们是完整而且没有耗损就把这辆车给回收了。而俄罗斯电视台记者他是透过一个转播把整个参观的流程都外流了出去。那当然说啊，这样子的战车呢对他们来讲除了有宣传的价值之外，也可以了解它的功能到底在做什么，更重要是要来揭发它的缺陷。而另一部分呢，俄罗斯他们也自曝说无人机整个完整量产的过程有20家的俄罗斯企业都参与了。另外呢，它有一个特色是单价比较低，操作的范围是15公里，搭配 VR 眼镜呢还能够沉浸式打击。而且在这个画面当中呢，是可以看到说似乎他们没有在怕说呢可能材料会不够哦，因为不筛目标就直接呢滥炸的方式来测试，号称月产量可以来到50000辆。而已经掌权了24年的俄罗斯总统普京，未来可能还会继续执政下去。星期五，在一位军官公开场合的确定之后呢，他当众宣布将会在明年3月的大选角逐连任。普京也不讳言说，为了俄罗斯，他还想要继续当总统。而假设普京真的连任成功，至少能够持续掌权到2030年。明明只是一场军人授勋典礼，俄罗斯总统普京却抢走了所有人的目光。Вы наш президент, мы ваша команда, вы нужны нам, вы нужны России. Спасибо большое. Не буду скрывать, в разное время у меня были разные мысли. Но сейчас вы правы. Сейчас такое время, когда нужно принимать решение. Я буду баллотироваться на должность президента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这场劝进大戏就在官媒镜头前上演。掌权24年的普京，明年3月大选如果又连任，总统至少能当到2030年。совершенно положительно.
поддерживаем президента, поддерживаем свою страну, нравится его позиция и все такое. Да, аналогично, совершенно разделяем. Путин 几乎笃定能连任，因为在俄罗斯他的支持率高达80%，但乌克兰人对他评价完全相反。Ну, я думаю, что до смерти. То такая тварина, что власти любила, что... Я вважаю, что, як... что он будет на посаде своей, если его переизберут, то война... 同时，基辅相隔将近80天又遭到俄罗斯巡弋飞弹攻击，哈尔科夫一座公寓也被炸，至少造成两人受伤。Не один. Тут был взрыв, потом там был взрыв, вокруг вот так вот, вокруг этой квартиры были взрывы.俄军飞弹狂炸，几乎笃定能继续掌权的普京，赌的恐怕是西方战争疲劳，放弃援助乌克兰。TVBS 新闻综合报道。乌俄两军呢，目前战况是持续的焦灼。不过，最新一期的《经济学人》期刊当中指出，认为由于欧洲国家缺乏战略眼光，普京很有可能赢得乌俄战争的最终胜利。不过，与此同时呢，俄罗斯官员也证实，第十四集团军的副司令战死沙场，成为第七位获得官方证实殉职的俄军高阶军官。来自路透社的消息，俄罗斯沃罗涅日州州长谢古夫证实，俄军第十四集团军副司令扎瓦茨基少将日前在乌克兰的一个据点阵亡。谢古夫形容这是一次痛彻心扉的损失，不过他并没有对扎瓦茨基少将的阵亡透露更多细节。然而，根据新闻调查媒体 iStories 的报道指出，扎瓦茨基是俄乌战争以来俄军作战单位阵亡的第十二位高阶军官，也是第七位得到官方证实在乌克兰战场上阵亡的将官。公开资料显示，扎瓦茨基长期服务于战车单位，并在2021年接任第二近卫摩步师的师长。根据俄国网络媒体新俄罗斯的报道表示，扎瓦茨基是在哈尔科夫州的战斗中阵亡。另外，未经证实的消息声称，扎瓦茨基在靠近伊久姆附近因为误触地雷而丧生。他之所以被派驻到当地，源自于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时，扎瓦茨基被任命为进攻哈尔科夫州的指挥官，半年后又在乌克兰大反攻的战役中负责协助俄军伤兵后撤。就在俄军第十四集团军副司令扎瓦茨基被证实阵亡之后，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也来到伊久姆东北方库皮扬斯克的一处据点慰问部队，并且向五位官兵颁发奖章，表彰他们在战斗中展现出的勇气和毅力。这次的秘密行程，美联社获准专访泽伦斯基。当他被问到对于夏天的反攻行动有什么看法时，泽伦斯基坦承，时至今日，这场战争已经进入到新的阶段。У нас нова фаза війни, і це факт. Війна складна, зима в цілому це нова фаза війни. Бо війна зимова, вона відбувається не тільки на лінії фронту і всередині міст. Через велику кількість застосування ворогом дронів, через велику кількість застосування ракет, включаючи балістику тощо. І тому зимова війна, вона складна.泽伦斯基不讳言，他很敬佩官兵并没有在这场战斗中退缩，而是在各自的战斗位置上继续抵抗入侵者。尽管在夏天的反攻行动中受到各方压力及种种因素，并没有得到预期的效果，但是这也不能责怪乌克兰官兵。毕竟在当时的环境背景下，乌克兰确实没有足够的武器装备，阻碍了快速推进的计划。不过官兵们展现出来的高度信心，也让反攻行动得到具有积极意义的成果。目前在各地的战线上，部队正面临装备更精良、火力更凶猛的俄军，当然是在考验前线指挥官的战术素养，还有乌克兰总参谋部的整体战略部署。同样的，这也和西方阵营能不能持续供应足够的军事援助息息相关。不过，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在一场高阶军官会议上表示，过去六个月当中，乌克兰已经折损了12万5000名官兵，同时被摧毁超过16000件武器装备。绍伊古进一步强调，就算乌克兰发起反攻行动，外加又有西方的军事援助，乌克兰的军事指挥官们并没有改变战场态势，反而导致更多部队官兵的伤亡。如今，俄罗斯国防部为了以战代训，决定要在乌克兰俄战区内新建现代化的军事训练基地。2024году основные усилия планируется сосредоточить на подготовке войск к решению задач спецоперации.
В зоне специальной военной операции оборудуются 7 современных полигонов, на 2 из которых работы завершены в полном объеме. КПГП-2, сход 1 из ракетоместа номер 4. Сход 2 из ракетоместа номер 3. 绍伊古还表示，在未来的一年内，俄罗斯全年至少会有20次与其他国家联合举行的海上演习，包括4次是在集体安全条约组织和上海合作组织框架内的演习。全年度的结果会在由武装部队所有部门参加的海洋2024战略指挥和参谋演习中一一检视。西方专家认为，俄罗斯国防部会在这个时间点公布新年度的演训计划，除了依循过往的传统之外，也显示俄军打算继续和乌克兰耗下去。根据最新一期的《经济学人》报道分析，普京很有可能获得俄乌战争的胜利，因为现在的战场情势显示，俄乌两国并没有能力把对方驱离到控制区外，战争的形势也从过往的领土争夺逐渐变成互相焦灼的据点保卫战。同时，《经济学人》认为，普京已经在2024年占据有利的位置，不仅巩固了他在国内的权力地位，而且俄军也针对乌克兰的某些西方武器设计出有效的电子战战术，甚至可能在伊朗和北韩的援助下得到更多的无人机和炮弹，让俄军的后勤补给不虞匮乏。如此一来，反倒是乌克兰的情况不容乐观。虽然俄军持续以小规模的形式攻击乌克兰前线的部分城市，但是经济学人认为，乌克兰因为缺乏军备和弹药，无法做出相应的回应。这说明了乌俄战争一旦进入阵地消耗战，西方阵营对乌克兰的经济和军事援助很可能会像是无底洞一样变成负担。即便各成员国仍然在口头上表态会继续支持乌克兰，但是这当中也有像是匈牙利总理欧尔班这样特立独行的人物，加上斯洛伐克新总理菲佐以及荷兰大选中成为最大党自由党领袖的怀尔德斯，都是对援助乌克兰抱有怀疑态度的政治领袖，很难保证这几位领袖会不会成为援助乌克兰的新主力。这个未知数也难怪乌克兰第一副总理会形容即将在12月到来的欧盟峰会会是决定乌克兰存亡绝续的关键时刻。好，全球各地爆发了多场的冲突，我们也要来看看台海局势近期是不是会更加紧张呢？这是俄罗斯国际关系专家他近期呢提出了一份的分析，他认为说呢，美国可能会冒险在台湾部署陆基中程飞弹。然而这样的情况可能会导致美中之间的全面军事冲突，因此他认为美方此举等于试图冒着台海危机全面爆发的风险来进行飞弹的部署。而另一个后果呢，则是可能出现比现在更加严峻更加严重的军备竞赛。详细的分析我们再把时间交给祖恒。好，中美的角力当然也牵动是台湾未来的发展。我们看到呢，在现在的台海还是相当紧张的状况之下呢，俄罗斯他们现在又警告了说，未来如果美国真的在印太部署飞弹地点在台湾的话，恐怕会引起全面开战。我们现在看到呢，美军呢在近期也试射了陆基型战斧巡弋飞弹。日经亚洲就提到说，美国估计明年就会在印太地区部署这样子的陆基飞弹，借此当然就是要面对这个中国大陆未来的发展哦，说要来提升针对中共的吓阻力。那当然呢，也提到说呢，如果未来呢这个防御心理的笼罩之下哦，美国对台湾提出了要求，而台湾也答应可以部署飞弹在这边的话，恐怕就要引起台海危机了。俄罗斯的亚太研究专家就提到说，美国如果真的冒险在台湾部署了陆基中程飞弹，那未来会怎么样来发展呢？恐怕就会面对的是全面来开启军备上的竞赛了。而他也提到说，在未来很可能呢，这个中国大陆也会改变相关的策略，对于武器的部署呢，将会是比较防御型的，而不是只有来提升他们的数量。那这样子一来呢，未来很可能就会导致所谓的全面军事冲突。
好，另外现在中非双方的紧绷情绪呢也不断的升温，中国大陆跟菲律宾在南海的对峙争议现在也持续升级。今天中国海警宣布对闯入黄岩岛临近海域的三艘菲律宾船只将实施所谓的管控措施，而先前我们知道菲国海警队才誓言将追究中国船只撞翻菲国渔船的事件，除了将会继续的争取南海的权利建立防御计划，也强烈谴责中国大陆在南海一连串的行动根本是非法行为。今年九月，菲律宾拆除中国大陆在黄岩岛附近设置的浮标屏障，现在双方在黄岩岛海域又有冲突。12月9号，中国海警依法对菲律宾侵闯黄岩岛临近海域的三艘渔业和水产资源局公务船实施管控措施。中方声称管控菲国船只，但是具体如何管控没有说明。中非在南海的争端确实不断升温，近期一艘挂有五星旗的船只撞翻禁止的菲国渔船，让菲律宾海岸警卫队誓言追查到底。We now are coordinating with the flag state. May existing protocol tayo to go after maritime offenders of that nature. We are actually tracking the vessel. And we assure the public that we will be very serious on this. 同时菲国众议院决议菲国已取得南海仲裁胜利，中国却持续在南海骚扰菲国船只，因此菲国将继续争取南海权利，并且建立防御计划，并强烈谴责中国在南海的非法行为。中方再次奉劝菲方立即停止炒作中非海上争议，停止海上侵权挑衅行为，尽快回到通过谈判协商。中非在南海的争议各自出招，势必继续吵下去。 TVBS 新闻李华龙、陈玉文综合报道。一年制的义务役恢复进入最后一个月的倒数阶段，在台海当前情势紧绷之下，年轻人对于从军的忧虑引发了世代论战。而事实上呢，在中国大陆也有类似的内部问题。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呢，就曾经批评过解放军，说他们面对现代战争的能力不足，原因就是常年未曾经历战争，让民军呢出现了所谓的和平病迹象。众所瞩目，拜习会，中国大陆领导人习近平直接否认2027攻台时程，说是政治上的一时权宜。我们还是要提防，他可能会是一个假旗行动。普京先生也一直说，他的部队只是在边界演习，并没有入侵乌克兰，还是心里有顾忌。任何一国的军队或者是社会，只要长期的久训不战，难免都会沾染上所谓的和平病。坐拥全球排名前三的可观军容，官方文宣更是不遗余力，把攘美和反台独喊得整天尬响。不过英国媒体经济学人翻出习近平的过往言论，和平病弥漫在部队和社会之间。从1979年中共跟越南战争以后，他基本上已经很少大规模的对外用兵，也就是说缺乏实战的这种交战经验。那也就是相关的他的部队训练都是按照他自己的准则或者是他自己的想象来训练。问题指向久而未战，五角大厦也曾引述相关的论点。中共自行解放军面对现代化的战争，从官兵到干部领导两个能力不够，如果再仔细把脉，包括判断情势、理解上级、作战决心处置、百兵布阵到突发应变处置的五个不会，官士兵编制失调的陈科一并被放大。他的士官太多，然后士官本身其实他又想学美军，可是又学不好。那我们都知道美军的士官基本上他是负责训练，军官是负责规划跟决策。那如果你的士官没有办法很好的去履行他的相关职责，那当然就是带一定会导致部队下面的存在非常非常多的问题。所以在习近平在军事改革之后，他非常强调就是实战化训练，就是部队必须在没有预先剧本的状况之下磨练指挥官跟所属单位这个临机处置的能力。但是坦白来讲，你说
冰冻三尺。为了重新认识战争，重塑部队体制，大量施法俄罗斯迎击战术群，使得步装炮、防空一体的合成营开始兴盛于解放军前线。只是一场乌俄冲突，难免又打乱了强军的理想。战场就是一个绞肉机，那军队进去，其实你的生存、你的生命，但是以分以小时来算。当你少子化以后，或者说你的生活环境越来越好的时候，其实很多人对当兵其实是没有那么大的一个意愿。和平兵的另一面是招生不易，连带影响前线布局。所以他现在先锁定一部分的精锐，让这一批精锐能够比较快速的现代化，使得他在一个区域性的大型冲突当中还是有获胜的相当的可能性。换句话说，就是也许现阶段他还不足以在第一岛链跟第二岛链中间去跟美国去争夺这个大洋的控制权。学者所指解释了解放军为何在台海周边不断演练区域拒止，避免在战力打折的状况下又陷入了不利情势。共产党在建政之后，他强调的是一个所谓不结盟的政策，所以他在跟这些潜在的军事就是伙伴仅止于所谓的军事交流，所以一旦不管是台海有事或南海有事，乃至于东海有事，那中共他可能就要是独立作战，其他国家可能顶多就是会提供他一些装备或武器的补充。一旦失败，那中国共产党跟习近平本人都将陷入一个政治的灾难。陈平时期，没人真的期待走上前线，但想要治好和平病，认识战争才是唯一解方。两岸军民皆然。TVBS 新闻，朱光宏、陈友祥、叶玉甫台北报道。而在中国大陆社会呢，现在还有僵化危机，少子化跟高龄化除了会影响经济社会跟劳动力，其实对所谓的政治转型也有一定的关联性。专家指出呢，中国大陆社会僵化主因之一就是青年潮的退去。目前中国青年比例只有17%，而根据过往的经验，只要比例低于20%，就很难实现政治转型。学生示威北京，回想1989年六四事件，一场由中国大陆高校生在天安门广场发起，持续近2个月的全境示威运动，写下不管是民主、经济还是政治重要的转折点。而回想历史上许多重大社会运动，除了时空背景与诉求以外，甚至与年龄都息息相关。年轻人嘛，比较有理想性，比较有这个什么冲劲啊，也算是比较激进，跟成年人那种，保守啦，比较固执，是不一样的一个属性的。所以你会发觉，其实一般来讲的话，发动社会运动的哈，通常都是年轻人居多。当然，人口的结构如果越少，动员起来的那个力量就比较少。人越多，当然动员起来会比较多。进一步剖析当时时代背景，1980年代中国大陆朝气蓬勃，民主热情高涨，在人口结构部分，青年比例是高达了31%，中位年龄不到25岁。根据人口研究专家指出，15到29岁的青年就是最有生育力、还有经济活力以及最有政治热情、最具战斗力的一群人。而当15到29岁的人口比例超过28%，即称为青年潮，而青年潮就是在社会运动当中实现政治转型的一大要素。看到如果太阳花把它当作这个社会运动好了，或者是说往前20年，就是30年前的时候，野百合嘛，对不对？基本上都是年轻人是比较多，没有错。美国威斯康星大学人口专家就指出，未来的中国大陆将会是小乱不断，大乱没有，其主因包括1996年青年潮渐渐消退，以今年来说，青年比例是只有17%，中位年龄超过42岁，
到了2024年将达到52岁。一般而言，中位年龄超过40岁，青年比例低于20%的社会，要实现政治转型的难度就很高。另外，居民可支配收入占 GDP 的比例，自1983年的62%降低到现在的43%，社会呈现散沙化。加上中国大陆将小乱提高到政权安全高度，不管是人口、经济结构还是政治心态，现在早已不同以往，而台湾同样也正面临青年潮的退去。回想9年前轰动社会的太阳花学运，就是由大学学生和公民团体共同发起。如今随着高龄化与少子化的加剧，延伸出的问题还不只是社会僵化和活力丧失。公民参与这类的议题啊，或者说对于这个经济发展、劳动力啊，都会产生一些影响。觉得这个人口决定论的观点是比较单一因果关系啦，因为忽略掉这个人类的适应性啊，或者是能动性的一个问题。尽管不是绝对，但从历史角度看，15到29岁的青年潮在种种方面都不可小觑。如今潮流正退去，延伸的影响也不在话下。据新闻，陈荣祥、陈文月台北采访报道。好，而您认为所谓的职场老将应该是几岁呢？在中国大陆的职场上，35岁竟然已经算是职场老将，也就是说，在35岁之前没有稳定的工作或职位，就很难再有所突破。因此，35岁呢，在中国大陆也被称为是职涯生死线。另外，学者认为海外学历已经不是万灵丹，必须及早做好职涯规划。35岁以后，在国内工作好不好找啊？工作还有没有上升的机会？镜头前侃侃而谈，介绍自己人生规划。谈到中国大陆的现况，出身四川重庆的刘奎宏很有感。如果你要想过得好一点啊，在国内35岁以后，必须找一份好的工作，有上升的机会。但是呢，往往过了35岁以后，其实没有什么上升的机会了，因为公司更愿意用一些新人啊。他们更有激情，而且身体条件会更好，更愿意去拼搏、去加班、去努力。35岁成为人生职涯大门槛，刘奎宏年过30，目前在中国从事健身教练工作。他表示，35岁在中国是门槛关键。如果在35岁之前没有好工作或者稳定职涯规划，未来恐怕会陷入很大的危机，不止工作，各方面都是警讯。根据统计分析，35岁呢，在中国大陆是一个求职的关键期。如果呢，在35岁之前你还没有找到一份稳定的工作，那么未来的求职之路将会遇到比较大的困难。到了男孩子来说，35岁是不是算一个坎？我个人认为是的，因为在过了35岁之后，我们的身体素质在下降，我们在工作当中已经算是一个老人了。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在工作当中没有一定的作为，没有在事业上有一点突破，那么很可能就会被淘汰掉。就是说像大陆这边考公务员、考编制，他们这边就是已经有部分的省城，然后有一部分就是岗位，他已经延长到40岁，特别是如果你是硕士啦，或者是博士毕业这种的，就是他的年龄门槛已经就是延到40岁这样子。台湾和大陆青年对于35岁生死线很有感。在中国大陆，不仅公务员招考年龄限定35岁以下，很多企业的招聘门槛也都定在35岁。许多对现职不满意的人都会赶在35岁前跳槽，否则日后想要再转职将会困难重重。这其中，如果有海外学历，对求职会有加分，但不是每间国外大学都有用，有帮助。那么，但是前提是你去海外留学的这个学校，还有你自己的学术成绩足够的棒，才有帮助。如果说你只是去英国或者是去澳大利亚这样子去读了一年，去混了一年，在一个毫不知名的大学里面，那么的话呢，海外留学其实对你的工作是没有任何的帮助的。
出国留学不是万灵丹，三十五岁仍旧是人生大敌。根据2022年大陆全国总工会一份面向35到39岁就业者全国性调查显示，54.1% 的人担心失业，有 70.7% 的人担心自己职业技能过时，94.8% 的人感到压力。这些数据放眼在各年龄组的就业者当中，比例是最高的。35岁以后转职，为什么有些公司呢会有多一层的考虑？其实他们担心的不只是年纪体力无法负荷的问题，更多层面的是35岁以后你还只会做25岁的基层工作。但是如果你超过35岁，你有更多的人脉，更多的经验，其实呢在公司的管理阶层或是顾问职，经验的累积其实反而是加分的。无形的年龄门槛成为大家心中的生死线。大陆全国政协委员吕国权表示，他计划在两会上向大会提交打破35岁职场门槛案，明确就业年龄歧视判定标准，增加处罚规范，用人单位不得将年龄作为招聘、晋升或辞退红线。他表示加大惩罚力道，官方应该发挥带头作用，松绑公职考试35岁限制，评估好自身的条件，有没有办法负荷这几年你念书下来所需承担的成本之外，那你接下来念完书之后你要走的路是什么？比方说你要做的是专业职、管理职，又或者你真的只是单纯圆梦，你有这样的能力。我觉得只要把最坏的条件都评估下来以后，其实不见得是不可行的一条路。35岁职涯当口，如何跨越这条生死线成为扭转关键。当留学学历不再是万灵丹，35就业门槛尚未抹灭，人生职涯规划仍面临许多挑战。 TVBS 新闻六号来明综合报道。职涯规划当然也包括薪水，人才的流失往往也跟低薪有关，教育界也因此开始出现教授荒。跟香港中文大学相比，台湾教授的薪水只有1/5。对，然后我们修他的这个论文到底写的对不对，结构好不好，替学生修改论文检视实验数据。台大电资学院院长张耀文平时课余时间除了看论文准备课堂教材，同时还有研究计划，希望尽所能培养人才。但近几年张院长发现招募师资困难度不断提高，到欧美去招募这个新的这个教师，但是我在两个场次呢都被我们自己的这个毕业生打脸啊，他们就直接说这个他如果回来的话呢那学生都不愿意读博士班那他必须自己做博士后研究了。香港因为反而是这个美中贸易大战之后呢，因为中国大陆的这个最优秀的这个学生呢这个欧美的学校他去不了，反而他的首选是去香港。近几年观察国内读博士风气低迷，没有学生教的困境下，也是教授不愿意任教的因素之一。不过最关键的还是国内没有竞争力的教授薪资结构。我有一个非常优秀的这个博士生呢，他在我们新竹某顶大教书教了几年之后呢，他就决定到香港中文大学去任教。那他的这个薪水呢马上就是5x。政府端呢我是希望我们一定要建立以绩效为标准的这个奖酬，而且是常态的这个奖酬。张院长拿出数据更明显，以台大为例，教授最高年薪1,640,000，香港中文大学算下来920,000台币，差了5.61倍。再看到像是助理教授最高年薪平均1,270,000台币，和香港中文大学差了4.36倍。尤其半导体人才需求提升，业界调薪幅度增加，特别是电机资工系更容易流失师资。有一些特别是以工科为主，目前台湾半导体产业啦或者软体产业，他们的就业薪资状况是非常不错的。那的确很多人念完博士了，如果在大学教书作育英才，他可能所得比他在业界的所得可能不到一半，甚至只有1/3。产业界提出来的薪水也高，所以呢基本上在学校里面呢就老师就聘不到。因为这些老师呢可能移动到产业，那这一波是资工跟资管，下一波可能连电机系的老师呢可能都可能移动到产业界去。教育部也重视到了高教低薪的问题，因此五年内规划要投入332.9亿元的经费，包含公立大学助理教授以上的学术研究费会增加以外，如果私校也跟进的话，就会补助70%，希望能够减缓这个问题。
明年起，公立大学学术研究费助理教授增加6320元，副教授调高7220元，教授则是增加9350元。私校配合提高学术研究费15%，其中70%教育部买单补助。另外，扩大奖励优秀教师的弹性薪资制度，包含提高补助、放宽资格、新增协助大学深化产学合作者，踏出第一步，想改变薪资环境。私校当然正面看待，但对于校方来说，坦言是一笔沉重负担。学杂费固定之下，其实学校的收入是固定的。那假设我们一直调薪上来，配合国家政策的话，那当然对学校的经营会越来越困难。扣掉教育部的部分的话，我们可能还要自付2000多万。毕竟台湾私校的教师其实占我们大专院校60%之多，那会不会其中有甚至可能过半数的人能难以享用到这样的一个政府的美意？原师大学已决议跟进教育部脚步调薪，而像是老牌私校文化大学还在评估中。高教工会也发起联署，超过80所以上的公司院校500名教师发声，呼吁教育部应该平等调薪，就怕台湾高教人才库缺口更加严重，避免上演师资断层。TVBS 新闻连智林亚南就宣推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